古战场金陵乡还有一个意式创意料理餐厅，老板夫妇本着在台北经营餐厅的经验，到金门金陵乡打造出别树一格的精致西餐厅。那当初我们来的时候，我们想用美术馆的方式来做这一间店，我们是做一个很大的，像美国是那种开放式的厨房，然后到整个开放式的餐厅，还有我们的陈设，客人使用上的环境是比较舒适的，就是像回到家的感觉。从环境到餐点，大大小小，老板都希望呈现出最好的用餐体验。他们将金门特色融入餐点中，希望唤起大家最美好的香气记忆。Aroma 代表香气的意思，那香气对我的意义是，就是我觉得香味是每一个人最美好的味觉的记忆。我觉得世界上最美好的味道就是妈妈做完菜上菜那个味觉，那个最美的味道。我们会在金门，我们想用金门在地特色的食材，然后搭入意式料理里面，像我们的贡糖沙拉。再就是我们贡糖的选用是因为现在都减糖，所以我们贡糖我们也是用减糖的概念去做，比较少在餐厅上看到用贡糖去入菜。那其实像我们的寿司都是自己手挑，我们用黑胡麻去搭配两种贡糖，对，一个是麦芽糖，然后再就是一个一口酥的酥糖，这两种贡糖的口感吃起来，然后加上黑胡麻，它就比较不会死甜，所以它会保留花生的香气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鸡腿炖饭，我们使用是当地的，我们选用那个法国的黑松露去做一个炖饭，只要我们用高粱酒去稍微呛锅一下，让把它那个香气带出来，所以鸡腿炖饭呢也是我们在炖饭里面最招牌的。所以我当初在开这个蛋糕的时候，我是想到说是我们伴手礼这些蛋糕品，它的比较特别，而且它比较热销，是因为工法的关系，让它保存的期限也方式也比较久。再来就是因为现在都讲成就是讲求养生嘛，所以我们所有的东西都是减糖减脂，都是以健康的概念去入这个蛋糕。虽然它很健康，它跟外面一般的还是这么好吃，我觉得这就是比较特别的地方。